非洲伫这个代志吵甲一扑扑，总统赖清德嘛针对防疫提出说明。总统强调，只要伫咧病毒安置期15日以内做好疫情调查和防疫，若无出现疫情，都会当较安心啊。如果15天之内，就是潜伏期期间没有再有其他的地方爆发的话，我想我们就可以稍微放心。但是后续的检讨工作，以及各县市的防疫工作，务必是要持续加强，不可放松。那么境外管制方面呢，也持续要加强，避免呢境外的这个有病毒的猪肉制品再度进到国内来。未来敢会全面禁止用喷水池滴？总统表示，较早伊做行政院长的时，捌招地方开会，大部分的县市拢无赞成禁止试喷。若要全面禁止，这喷水处理就要规划好势。面对这个危机，总统是希望民众和政府共心，做伙防疫，把产业的冲击降到上低。